哎呦，大孙子，怎么不上婴儿车里呢？怎么坐在地上啦？狗狗，狗狗坐。哎呀，你这只小狗，赶快下来，让我大孙子坐上去。狗狗坐，狗狗坐。这婴儿车是奶奶给你买的，你怎么能让小狗狗坐呢？听话啊，咱们让狗狗出来，来，你出来。大孙子呀，你坐在里面。这小狗，你可真会享受哈，还坐到婴儿车里了，赶快去上边，上边去。嗯，哇哇哇。猪奶奶，你怎么让我的小狗从婴儿车里出来了？哎，猪妈妈，婴儿车是我给乔治买的，又不是给小狗买的呢，不能让小狗坐。乔治不喜欢坐婴儿车，来，乔治你出来。小狗狗啊，你坐在婴儿车里。狗狗坐，狗狗坐。嘿，你这个猪妈妈，你净跟我对着干。乔治，走，奶奶再给你买个婴儿车去。不要，不要。猪奶奶，你看，乔治不喜欢坐婴儿车。